订阅我们的频道哦，记得每部影片都要按赞、订阅、分享，而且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哦。正片开始 ，Go！大家好，欢迎回到兄弟可以牛鸡腿。鸡腿姐，兄弟我分身。今天的影片呢，没错，大家看标题应该知道，就是兄弟呢最近生病了，所以呢他们没有来。那最近呢，最近生什么病呢？大家如果看我们直播，应该知道，其实我们有讲到，就是呢，他们最近呢同时严重的咳嗽。其实呢，兄弟养到现在啊，比较常看到咳嗽的是西的啦。那因为也不确定，就是是不是比熊比较常好发这个支气管塌陷的这个部分，气管塌陷这个问题。那听说其实像是贵宾啊，或是别的犬种，其实也都可能会好发。那西呢，通常就是我们养这9年以来啊，它通常就是大部分时间是喝完水之后呢，会咳个2-3下这样。那我们已经算是习以为常。但是呢，他们最近呢，居然是狂咳嗽，而且是停不下来的那种。那弟弟养到现在10年，我是从来没看过他咳嗽，你应该没看过吧？没有几乎很少，除非他吃东西呛到，就这样子。那他最近呢，也是狂咳嗽。OK， 那所以呢，我们就紧急带去看医生。那这边有段影片给大家看一下 ，Let's go。弟弟咳嗽。你们家怎么都这样？那我们看，比如我们小杯。OK， 我们现在带秀弟看医生了，因为2只在咳嗽。OK， 开始了。弟弟怎么了？弟弟，干嘛咳嗽？为什么？好，我们现在就事不宜迟，直接看医生吧，不太严重了。你看，从昨天咳到现在，西柚也是。走，我们看医生，走。好。西柚是这里，2只一起进去。对的。不可以凶哦，西柚。大概20分钟，好。西柚弟弟。在弟的氧气瓶里面，高压氧里面，因为呢，他们现在就是有点高温，然后有点吹冷气，所以有点感冒。OK， 那弟弟等一下哈，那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这样好了。好，请我们鸡腿姐医师来跟我们讲解一下为什么呢？因为现在天气很热嘛，你可能外面33、34度，然后他们散步回到家就是可能就是没有散热，然后就直接回家吹冷气或者是吹电风扇，让他们体内的那个热如果没有散出来的话，就是会造成他们身体不舒服或者是感冒。所以如果大家从那个外面散步回来，现在天气很热，所以你一定要先用湿布将它擦湿，降温之后再回到室内。就是呢，大家从外面散步回来一定要先降温。然后大家不知道记不记得我们之前有拍一只狗狗，就是热衰竭。对，所以因为现在天气很热，大家一定要先散热之后再进到屋子里面。因为有时候你在房子里面会吹冷气、吹电风扇，体内的那个热还没有散出来，它就让它吹冷气，它那个热气就会整个就是积在身体里面，对狗狗身体不好。那他们应该就是感冒。可能有些人会比较不清楚为什么兄弟会在里面，那大家不用担心，他们不会怎样。那是为他们身体好，是高压氧，那对身体很好。其实他们进去之后会更舒服了，只是他们现在会很紧张，以为我妈把他们丢在这里，其实没有了。好，兄弟站一下哈，等好了。因为他们咳嗽，我们忍不下心一直看，所以呢，早上直接带过来。那秀弟很紧张，没事。就好，我帮你做了，它就比较不会乱掉。好，没错，我们看完了就是再去看医生还有咳嗽的画面了。那大家有没有很担心秀弟？那所以呢，这也是我们养秀弟到现在啊唯一一次这么害怕，真的是怕爆。就是我们真的是从来没这么害怕过，就是他们一直咳嗽咳不停。刚刚看到的影片啊，其实是我们去第2间医院了，就是那个东京顶尖。那第1间呢，其实我们家人有先带去，因为是家人先发现的。但是呢，因为去那间他们说好像没有检查出秀弟有什么问题，可能以为只是单纯的咳嗽而已。后来呢，因为一直持续
续咳嗽，所以我们之后去了东京顶尖医院。那时候状况是因为我们先带去给院长看嘛，那院长其实他大概看一下就有说，其实因为最近有很多狗狗都是这样的状况，一直咳嗽，那基本上有可能就是感冒，因为现在天气太热，然后大家可能带出门散步的时候回到家，然后可能狗狗就是身体的热可能还没有散出来，然后你就吹电风扇或冷气，那它就会造成它感冒这样子。然后那时候院长就说建议他们可以做那个高压氧，就是会让他们就是状况会比较缓解，会比较好。所以那时候秀弟他们就去到后面就是有一个笼子的地方去做高压氧的治疗这样子，然后真的也蛮神奇的哦，就是那时候做完高压氧，不知道20分钟吧什么，他们出来症状真的就是缓解到这样子。弟弟去结扎的时候，他们也是结束用那个高压氧，然后也是很快就恢复。后来我们看完医生之后啊，然后我们就乖乖让秀弟吃药，然后算是就是有慢慢好一点了，但是就是吃了一段时间才开始慢慢好，但是前期真的一直咳嗽，真的是非常的严重。我们那时候一直很怕治不好，因为呢他们已经算有年纪嘛，现在一个是9岁，一个10岁，所以我们就其实每天都很担心，就是有点胆战心惊，很怕秀弟会怎么样，因为哇，弟看他们咳嗽，而且他们感觉很痛苦，因为一直咳，然后感觉很伤喉咙啊，很伤肺什么的，所以呢，好险啊！现在我们拍片当下其实已经完全复原了，所以大家可以不用太担心，就是已经让我们慢慢吃药，然后休息，其实已经好很多，所以谢天谢地。然后那时候希尔有个动作真的让人家超心疼的，就是他在咳嗽嘛，因为咳得很不舒服，他就用手一直叫你，他说啊我不舒服这样子，因为他一直咳到自己很不舒服。然后会一直用手去叫帮我拍拍或什么之类的，所以那时候我们全家都很担心希柔弟弟这样子。对，那今天的影片重点就是大家如果有养狗狗或是养宠物的话，最近真的太热，因为现在暑假到了，然后哇，这几天的天气外面大概都有36、37度，大家绝对现在白天先不要带狗狗散步，晚上再散步，不然呢可能真的会中暑。然后或是你去散步回来也不要马上开冷气，就是让它散热一下再吹冷气这样。对，因为秀弟就是可是最近太热了，然后可能才会发生这种状况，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自己的狗狗的状况这样。好，那这边另外补充，就是因为秀弟这个状况，其实很多狗狗都有发生这样的情况。那我们另外也有狗友，就是有跟我们分享，就是因为其实像是有一个症状叫做是犬舍病哦，犬舍咳。对，这个也是那个狗友分享给我们的。那因为就是犬舍咳，好像它是会传染的。这边小科普一下什么是犬舍咳好了。犬舍咳呢，又称为上呼吸道感染复合症或犬传染性喉头气管炎，是犬舍中最重要的呼吸道传染病，在狗群中的传染力高达100%。出生幼犬呢最容易被感染，急性发病时会造成幼犬死亡，所以它可能是好发在幼犬吗？幼犬可能抵抗力比较不好。好，所以我们那时候去医院的时候呢，就是我们原本想说会不会是这个症状，那还好有那个院长就是说他们就是感冒的症状这样子。好，提醒大家，如果家里的狗狗啊、宠物啊有任何的状况，一定要带去给兽医检查哦，因为其实我觉得有时候很多状况就是提早发现，就是它就有比较好的治疗的机会。那因为现在真的是夏天太热，大家一定要多多注意自己宠物的状况。然后大家自己也要注意啊，就是记得要多喝水，然后外出记得要戴帽子，就是能防晒就防晒。对，现在真的太热了，然后大家记得要注意这个高温这样。好，那没错，那今天拍的影片就是想跟大家提醒一下，就是如果你有养宠物、养狗狗的话，一定要注意这个问题。天气太热了，可能中暑这个事件。那秀弟呢，大家也不担心，就是目前已经完全恢复了。那往后我们也会更注意秀弟的这个身体状况。那大家要记得，狗狗散步完回来呢，不要马上晒太阳哦，该哪是晒太阳。所以狗狗外出散步回来啊，不要马上吹冷气哦，然后要先让它散热，再吹电风扇，再吹冷气之类的。中午正热或是早上正热的时候，绝对不要带狗狗散步哦，而且它们脚可能也会烫伤什么的。大家如果也想分享什么关于狗狗就是天气太热的一些状况、问题、提醒什么的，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大家可以一起分享你的观点，或是关于刚刚那个犬舍咳，如果你的狗狗宠物可能有发生过，可以留言告诉我们你的经验经历，然后怎么解决的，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哦。因为说不定现在正有观众的狗狗也可能在经历这个症状之类的，所以呢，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哦，要随时注意狗狗的状况哦。OK， 好，那今天影片到这边啊，如果喜欢影片，记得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开小铃铛，然后记得我们 IG， 一定要追踪哦，加入会员哦，然后也可以超级感谢来支持我们哦。好，那今天影片就是提醒大家一定要注意高温这个问题，一定要注意哦。OK，那这边见，拜拜，拜拜，大家注意。